自己一直有在写东西，对，但我觉得我还是在一个累积的阶段，再看看以后有没有觉得自己够成熟了，可以就是往幕后人员的这个幕后工作者的这个工作的岗位去发展。那在隔离期间没有在写剧本，在写东西？其实我隔离期间比较多的是要做功课了，因为虽然大家看到的金马创投只是三天，但其实我要花很多的时间去研究每一个案子，然后还有就是这些导演他们之前的作品，所以我也很，而且我因为今年也参加那个金马大师讲课嘛，我一个人要在台上自言自语两个小时，所以我也花了很多时间要准备那个讲稿，所以感觉上今年的这个隔离还是蛮忙碌的。其实我这次的隔离是有心理准备了，因为去年经历了一次嘛。我这次之所以决定来，其实我自己很想就是来参加金马的活动，因为我觉得每一次我来参加金马都有很多的学习，然后也觉得自己一直闷在马上很久了，一直封锁，也真的是难得有一个机会来跟不同的电影人有一个交流，尤其是我这次当评审，然后我很开心能够跟易导，然后廖子昂，然后还有 Dennis， 就是因为我是做幕前的，我是一个演员嘛，但是我很难得有这个机会能够跟电影的幕后的非常厉害的这个创作人一起来，我觉得交流，然后在评审的过程中，听他们去分析，然后看看他们看事情的角度，所以我觉得对我来说是非常兴奋的。而且那14天的隔离，我也觉得是很好的闭关跟休息，因为平时在家里就是都要去处理很多家里的琐事，然后有带两个孩子，其实我觉得对妈妈来说都能理解我的心情，能够有14天完全自由，然后没有人来烦你的这个时间，然后我就很专心的做好我的功课，就是研究这些案子，然后准备我的讲稿，然后还好像是也很忙碌，只是这些忙碌的事情都是我很喜欢很专心，可以难得可以专心做的。 Hello 大家好，我是 Andre 江正成。去年 Raw 的摊位非常非常轰动。 Hello 大家好，在疫情的时候，我们现在最渴望的就是旅行。在 Raw 的本店，我们有一个 World Tour 的概念，这一次我也希望能够在500%有一个 World Tour 的户外版，就挑选了美国、英国、西班牙、日本、台湾5个不同的城市，每一个城市的一些特色小点，然后把它集结成一盘，让大家有可以到不同国家吃 Party Finger Food 的感觉。今年应该也会站2天，去年原本没有期待要站这么长的时间，但是看大家非常非常踊跃，所以我就站在那边，谢谢大家一直从一开始到最后结束。我们已经有了第一次的经验，我想我们都已经准备好了今年的 World Tour 户外版，也欢迎大家一起来。